不咳嗽但有痰，说明这不是从气管出来的，而是从食道内出来的。这实际上就是食道当中的粘液，这是因为脾虚生痰湿，痰湿从食道当中就出来了，是湿浊内存的表现。它不光是一个痰的问题，还会有其他的症状表现，比如说口干、头晕、疲乏无力、困倦、食欲减退等等这些情况。有一个很经典的方剂叫加减参苓白术散，对症开方，非常适用这种情况。